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林慈音。那我终于呢决定要录一段影片了。那这段影片是关于什么呢？之前因为很多人给我很多建议，然后就是录跟唱歌有关的啦，或者是录这个喷人的啦，我会喷人啦，但只有一点点，我不会喷太多，因为我也是很怕得罪人啊。那另外就是可能就是关于一些生活上的小事吧。有人说要彩妆，可是你知道我不是彩妆大师哎，所以我只能讲一讲，就是关于我的这个经验，或者是说我的专长上面所带给我的一些想法。那第一件事情当然是谈到唱歌的事情啦哦，因为唱歌的时候呢，很多人很喜欢学唱歌，很多人也觉得自己有一副好嗓子。那到底什么样才叫做唱好歌呢？那我们先把唱歌这件事情放到一边去，因为唱歌就表示它要有歌，所以它是音乐的一部分。那我们先不要讲唱歌，我们先讲发出好听的声音。什么叫做好听的声音呢？要能够唱出好听的声音，你要先知道什么叫做好听的声音。当然每一个唱法上面有它不同的标准啊，音乐剧的唱法，流行歌曲的唱法，声乐的唱法，歌剧的唱法，有各种不一样对于美学，声乐美学上面的标准。那但是呢，他们通常都有一个共同的一个东西，就是说这个声音听起来不能让人家觉得不舒服。什么叫做不舒服的声音呢？不舒服的声音，比如说它太过于尖锐，所以你听到某些高频的时候，你耳朵会觉得说很刺激，很不好听。那另外一个就是比较不好的东西呢，就是说譬如说你的这个声音很脏，那声音很脏就表示说你声音里面带了很多杂音，所以那声音听起来不干净。那当然这在某些譬如说摇滚，在爵士里面是可以的，因为它是个人的一种特色。可是如果今天是美声唱法，或者是我们说声乐的唱法里面呢，最好是不要有，尤其是对于初学者来说，他必须要先学会能够唱出干净的声音哦。因为这个初学的时候，你如果说连基础都还没有的话，你就开始学唱着一些沙哑或者是比较我们说比较脏一点点的声音的时候呢，那些习惯改之后就很难改了哦。所以都不要说唱歌，我们就先说要发出好听的声音需要做什么事情。好，发出声音，不管你是讲话或是唱歌，它都是一种能量。什么叫做能量呢？它就跟你做任何事情一样，我们今天就连手伸出去这个动作，它都是有一个能量的。有能量就表示说它有一个力量必须要抒发出来。所以说在坊间呢，我这样子看了很多的影片，在坊间最大的一个谬论呢，就是叫你要放松。那坊间最大的一个谬论哦，或者是说一个错误呢，就是讲放松两个字。那放松呢，其实本身是没有错的，因为的确是唱歌我们必须要有喉咙的放松，也就是说我们的喉咙是不能紧张的哦。那不能紧张的部位是不能紧张的，但是问题就是这样子，光是放松呢，其实是讲了一半。你要怎么让它放松？不是说我今天把所有的力气都放掉了，我就叫做放松。为什么？因为我唱歌的时候我还是要出力啊，所以当我全身力气都放掉的时候呢，我剩下一个地方出力，就是我的喉咙。可是喉咙本身它是没有感觉的，不应该怎么说，应该说是声带本身它是没有感觉。所以当我声带在用力的时候呢，我自己是觉得哎，它也不痛也不酸也不累，所以我就很放松。那事实上呢，你就会发现说你发出来的声音呢会越来越刺激，越来越累。为什么？因为你以为你放松，可是事实上你是全身都放松，只有一个地方不放松，就是你的喉咙不放松。因为唱歌它跟任何的运动都一样，你只要伸出手出去，你只要出去走路，它就必须有一个力量的来源。那唱歌需要的能量事实上是非常大的，也就是说它的力量来源要来自哪里？它力量来源要来自你的身体。就连我现在在讲话的时候，我也不可能全部放松的这样子讲话，因为我如果这样讲话讲久了以后，我就会倒嗓，因为我的喉咙就会完全的没有用力。那这样子如果我想要唱讲大声一点呢，而我身体很放松，但是我的脖子就会开始用力，就会变成这个状况。很多人唱歌都是在这个不自觉，自以为自己说想办法让他放松的状态之下做出这件事情。那为什么放松喉咙这件事这么难，导致说有很多人他是用各种奇怪的方法想要放松身体，放松舌头，放松啊，但是他的声音就是不放松，他的喉咙就是不放松。因为你有东西要放松，你一定要给他替代的力量。你不能说我今天光是放松，那你躺在床上就好了，什么事都不用做。
所以你必须要有个替代力量。当你的替代力量是正确的时候呢，你的喉咙就能够得到适当的放松。那你要知道，我们人长这么一大尊，身体在那里，尤其很多唱歌的人是胖胖的哦。那身体这么一大尊，结果你都放着不用，然后光扯着一个喉咙的力量，这样不是很失败吗？所以取代，让你的声带不要过度用力，让你的喉咙不要过度用力，让你的下巴、牙齿这些地方不要过度用力的唯一的方法是你用身体的力量来取代它。身体的力量是非常重要的，不是说我们今天要出很大的蛮力在唱歌，身体力量绝对不是蛮力，它有点像杠杆原理，你知道吗？就是一点巧劲。但是问题是，身体的能量的来源来自哪里？来自你的呼吸，来自你的气息。所以这个影片的第一件事情，我就要破除很多人认为唱歌只是放松这两个字的概念，因为这个是错误的。那我也对这个坊间很多光教人家放松的人的这个教法觉得非常的质疑，也非常的反对。所以呢，这些人我是真的很想喷啦，因为我就觉得说，你要知道我们过去帮忙解决了多少这样子老师带出来的学生，有的导致声音是已经坏掉了，声带是已经完全没有办法有任何的力量，身体是完全无法使用的状态之下，我们必须一步一步慢慢的重新建立。所以你们这些老师真是害人不浅，所以不要随便拍什么影片觉得自己都不用负社会责任。这个唱歌是很多东西是主观的，可是关于身体，关于发声的科学，这个东西就不是主观的，这个东西有它的科学依据的。所以请不要乱教，因为你们乱教就是害到真正有在用心教声乐的老师，要帮你们收拾这些残局，这些学生多么可怜。至于要怎么找到正确的老师教导你这些怎么样使用你的声音，怎么样使用你的身体的老师呢，我不能够给一个很确实的答案。也就是说，不是说今天老师这个老师唱不好他就不会教，我必须这样子讲。因为我以前也碰过有的老师年纪非常大，我以前碰过一个老师，他已经70多岁了，所以他当然他的声带，尤其他在年轻的时候唱得很重啊，所以他年纪大的时候声带就会比较没有那么听使唤，所以呢他自己示范是不行的，可是他教给我很多很重要的观念。那当然我有碰过本身就已经很会唱的老师，那所以说重要的不是这个老师会唱不会唱，而是重要的是这个老师能不能，尤其是初学者在一开始的时候，这个老师能不能给你一个正确的观念，而不是让你试各种的奇怪的秘诀，我们叫做 tricks， 就是说好像这个舌头转一转啦，这个脖子动一动啦，叫你 躺床上唱歌啦之类这种 tricks。那你要知道这种 tricks 是没有办法给每一个人的，因为每一个人的问题不一样。你不可能说今天我在影片上教大家说你们大家把鼻子捏起来唱歌好，每个人做出来笑都会变得很棒，不是，因为每个人的问题不一样，有人有鼻音，有人没有鼻音，有人喉咙很紧，有人喉咙太松。所以一个好的老师，他第一除了正确的观念之外呢，他要能够依照学生的声音能够做出判断来，就跟你看，而不是今天我给你一套公式，然后就变成说每个人都是千变一律的做一样的事情。这就是为什么我很反对用影片教你一个好像一个秘诀，然后你就觉得说这件事情可以用在每一个人的身上。所以对我来说，来一个良心的建议，声乐的影片或者学唱歌的影片，它是一个参考，它给你一个观念。但是问题是，重要的是什么？你如果想在这方面进步的话，你还是必须要找到一个老师能够一对一的教你。为什么？因为每个人问题不一样。就像你看医生，你不会说今天50个人一起去看同一个医生，然后要他告诉你们说你们症状都一样。所以唱歌也是一样，每个人的长相不同，构造不同，唱歌发声的习惯不同，他一定会有不同的问题。但是一个好的老师，第一件事情要能够给你正确的观念。正确的观念是什么？就是你唱歌一定要用身体，用气。那在这个观念之下呢，他能够帮助你解决你个别的问题，这才是一个好老师的标准。那当然，如果这个老师说是一套，结果自己唱出来跟他做出来的事情完全不一样的时候，那当然这个老师你也可以存疑哦。我录这个应该会得罪很多人吧，但是我不管了哈，因为我真的是看了很多影片，我真的觉得，你知道，大家眼睛要放亮一点，耳朵要打开一点点，因为
你光听这些老师自己示范，你就知道很可怕。他们连音都唱不准，他怎么教你？他连分辨音高的这个耳朵都没有，他怎么教你？这个影片有点长哦，因为我讲到这个就会讲不停了。所以呢，这个最后，因为我本来想说还想跟大家聊一点这个阿里不达的东西，但是没有时间了。所以呢，我想跟大家说，我录这个影片一定很多人会骂我，但是呢，我才不管酸民呢，萨瓦迪卡。然后呢，防疫期间，请大家要出门要记得戴上口罩哦，这新年用剩的口罩。